改去改去改，然后看很多书跟人家请教去学习，所以慢慢慢慢就自己就整出一套的。可是这样还不够，就又复发一次，又复发一次。所以我这个这里是这样切的哦，刀是这样切的哦，是这样切的哦，所以又第二次又切了一刀，啊，再把这肝再切掉一点，啊，所以开刀转移复发标靶放射，哇，我拢做过啊，所以今年七年后又站在这里，啊，所以没死啊，不会死了，好，为什么不会死了？好，谢谢，为什么不会死了？因为知道怎么活下去的，活下去是有方法的。那以前的方法不对会生病，现在知道了就活下去了。什么方法呢？请看下一章。现在每天这样过日子哦，起床念佛号十遍，按摩头耳脸各100下，起床后椰子油漱口10分钟，喝一杯盐水，上个大号洗脸，净化呼吸10分钟，喝一颗柠檬原汁加橄榄油，或姜黄粉加橄榄油加黑胡椒粉，冬天加高丽菜，喝 600cc 的蔬果汁，泡一杯养生粉，或吃半个馒头沾一些油，坚果油，再上个大号，准备一壶水，那这个水叫姜黄水、红茶姜水、糙米茶或者是矿物质水，那练刚刚看到影片的旋转功，或者是拜佛108下，上班上学坐公车的时候就敲敲胆经，办公室会喝这些水，中午喝 500cc 的果汁，吃蔬菜水果，到外面吃的时候就尽量吃简餐火锅，再回来的时候可以的话再吃一杯养生粉，再上个大号休息30分钟，那自我疗愈密码10分钟，我要泡个咖啡，7点回到家，晚餐大量的蔬菜水果啊，这个有时候小孩子哈，这个需要吃一点其他东西哈，那养生粉或糙米饭。啊，我洗澡很少用清洁用品，我泡脚加粗盐泡脚10到15分钟，静坐瑜伽，然后腹式呼吸，再念个佛号10遍，然后就睡着了，就还没念完就睡着了，嗯，就不用的哈，就不用的哈，都一招你感觉有兴趣，来举手。哪一招你觉得喜欢？哎，姜黄，我都吃用粉的姜黄粉，不是用新鲜的，因为新鲜的是湿的嘛，所以吃进去的量有限啊。当然味道也不错啊，但是有为了身体是保健的作用的话，功能的话，我都吃粉。那这粉呢，你可以挖一条羹吃，也可以泡水，但是我泡水我都会加橄榄油加黑胡椒加水泡成一杯一壶带在身上随时去。哎，我在这里有啊在这里啊，我都到这个啊，这里，所以就姜黄粉啊，来2汤匙的姜黄粉，1汤匙的橄榄油，黑胡椒加一点，随便你喜欢加多少，然后加水就可以带着出去喝了。那冲一次不行，冲2次也可以，就是把这个姜黄吃下去就对了，目的是这样子。如果你不要加水，直接挖一条羹下去吃也可以啊。为什么要吃姜黄？姜黄是所有食物里面抗发炎、抗氧化算是最好的食物。既然它这么好，它这么的科学上有这样子的证明，我们就想办法把它吃下去啊，就把它吃下去。所以天天吃，天天吃，你身体就比较不会发炎；天天吃，天天吃，你生理期就不会比较痛，胆固醇会下降，促进胆汁分泌，保护你的肝脏，还有你的预防老人痴呆，生理起来的时候会比较舒服。要不要喝？